要不要再买一台小冰箱啊？别担心，就交给30电机，因为皮越薄就装越多。30电机 Smart Cube 科技将冰箱壁变得更薄，就像多了一台小冰箱。聪明空间设计，内部大增量。30电机大增量电冰箱，真正有分量。三菱電機。要乖乖哟。